实在是症状罕见呐。小宋，去。小宋，鹤顶红有吗？有。快拿来！惠娘娘，鹤顶红乃是剧毒，一滴致命，无药可救。少废话，快拿来！娘娘，此药使用的手续十分繁琐，首先要娘娘书面申请，然后经过太医院民主讨论，无记名投票选举，将结果呈给内务府，再由内务代表大会呈给皇上，再由皇上签字许可，方能使用。我去你的！娘娘，给我！您别打了！娘娘饶命啊！别打了，娘娘饶命啊！娘娘，娘娘饶命，饶命！我给还不行吗？我给。娘娘，给您鹤顶红。娘娘，娘娘别打了！哎呀，娘娘饶命啊！饶命啊，娘娘！您别打了，娘娘！饶命，饶命啊！宋太医。我终于要死了！我终于要死了！姑娘放心，此药虽不是臣事先准备好的假鹤顶红，但也并无剧毒。此乃微臣想要献给太子的宫闱福音——金戈。男人吃了以后更持久、更坚挺，十分安全，没有副作用，而且没有不良反应。但女人吃了是不起作用的。所以绿篱姑娘，你只需服侍娘娘稍作休息，即可痊愈。我教你即可痊愈。想自杀怎么就这么困难？那些脑残古装戏就是不尊重史实啊！